好，这首歌叫《沈杰杰》，送给你们。刚姐，你可以帮我开个头吗？好。我先哼一段，你听一下，你就会了。好。唱这么高啊？是这么高吗？是啊，今天下午。就让寂寞的风凌乱着多年未见的长发，就让寂寞的夜陪着我失眠，就让你的笑重复在我空白的脑海，哪怕只有那么些美丽片段，这样的夜，窗外的声音啊，真的太好听，太好听了，对吧？这首歌特别的空灵，然后就特别适合睡觉。他今天唱，就我今天在跟他聊音乐的时候，会放一些背景音乐，就放到这首歌，他就很好听，然后轻轻的入耳的时候，轻轻的哼，我一听整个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是吧？嗯，你觉得我唱这首歌 好听吗？太正了。啊，非常非常正点，还不是很熟。你听到就是刚刚有一些不熟悉吗？这个叫沈杰杰，对吧？沈杰杰，放一个 BGM。我当时就问我说：“哎，刚姐为什么叫这个名字？”
然后他说是因为对对对，写给一个叫沈杰杰的一个朋友，啊，他失恋了之后就写给他了，对吧？对，啊，就是感觉听着又有点悲伤，然后又有点，啊，哦，那个高音真的好好听啊！你再唱一遍，是哪个调来着？这这啊，对，这嗯，这样的夜，窗外的绚烂，美得让我心慌，让我不安。这样的你，流星般划过，划伤了那颗住着你的心脏。哦，简直鸡皮疙瘩起来了，太好听了，啊，太好听了，太好听了。受不了，这个清唱有点尬。嗯，对，还可以吧。好，那个今天其实时间差不多了。